昨天上午，2名日本人非法登上中国钓鱼岛，中方对此向日方提出了严正交涉。当地时间9时30分左右，2名日本人从停泊在钓鱼岛海域的小船下海乘橡皮艇登岛，另有3人留在船上。登岛的2人是鹿儿岛县一家企业的经营者。日本内阁官房长官藤村修在记者招待会上说，日本警察对登岛的2人发出了警告，海上保安厅随后报告2人已经离开那里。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洪磊说，日本右翼分子非法登上中国领土钓鱼岛，是侵犯中国领土主权的严重挑衅行为。中方向日方提出了严正交涉，要求日方对纵容右翼分子的行为作出解释。中方敦促日方采取有效措施，停止一切激化事态和矛盾的行为，同时保留采取进一步措施的权利。